暖暖十门溪，咱来故事串联地。过去伫咱台湾的大街小巷，拢会当看到四界话卖点心摊，亲像咱今仔日绘本故事的主题智慧汤同款。节目续来去，咱邀请婚姻的文史专家沈宏杰老师为咱来介绍台湾的点心摊。世界科技行进步，台湾文史学环科。台湾人讲点心的意思，就是食正饭以外的时间，因为腹肚枵，也是腹肚无枵，但是枵塞，看到好食，想要食我好食的物件，这个好食的物件就叫做点心，甲迄个枵塞想要食的这个心理点一个安尼尔，所以讲点心食卡无食饱，食到饱正饭食袂落去啊。所以点心一个特色就是讲，伊的量较少，较细碗，价钱较贵，因为你想要食，所以点心卖比你正饭，卖点心的人虽然讲是讲做小生意，忙度日子啦，其实凊彩生意若做会起，拢较好布田发稻米，揽生意较赢做田做甲死。古早的这个点心摊日日有建材，逐工有收入，钱水活，人就去开活点心摊是安尼讲，点心摊伊本来是摊一摊，四界卖四界学，有人买伊就休咧卖，无人买咧，伊就佫继续行，真有机动性。毋过安尼较艰苦，了后呢，人缘若有人买，就带街仔路较侪人，就街路边摆。生意若好呢，佫会用换开店。这个物件若煮了若好食呢，生意就加压，趁钱就那趁水咧安尼，所以做点心摊成功发展嘛是真侪机会啊。点心摊虽然规模小，不过日日有建材，所以吸引真侪人来投入这项小生意。空中好朋友敢有发现，咱台湾的点心摊上普遍的是卖什么物件呢？台湾传统的点心摊有卖什么点心呢？点心摊上普遍的都是面摊，以卖切仔面为主。台湾头到台湾尾，各所在拢有卖切仔面的。但是台南遐特别甲切仔面讲做担面，新营遐呢，新营咸水遐讲豆菜面。其实拢是切仔面，名称无同款安尼尔。切仔面的这类也有六仔面、炒大面、米粉炒、米粉汤、鸡仔汤、米苔目、卤肉饭，另外嘛还有兼卖好食的土兔鱼羹啦、香菇肉羹啦、肉羹面、肉羹米粉安尼。嘛有卖蚵仔煎、蚵仔面线、面线糊。嘛有现炒的鳝鱼面、花枝面，嘛有人咧卖青糜、香菇肉糜、沙白鱼糜、米糕、肉粽、冬仔米糕、碗粿、碗糕粿。沙白鱼糜是无饲的沙白鱼黏肚，真侪人兴这味的。附带嘛有卖鱼丸仔汤、鱼肠仔汤等等。冬仔米糕是用细吹冬仔底，若米糕就是吹规大盘要卖，则用碗用盘来底，口味有分别。碗粿是咸的，料随在人变化。碗糕粿实际上都是甜的碗粿。另外嘛有人咧卖菜头粿、油葱粿、煎粿盘、草仔粿、刺角粿、乌粿条、红菇粿、面糊嘛有人卖冬龟鸭、鸭肉面线、鸭煎米血、鸡丝面。若讲到正路的，就有鸡卷、虾卷、蚵底煎粿、
葱公煎、葱仔腌、韭菜腌，食拢嘛煎甲足好食诶。夜市啊，人气上好就是蚵仔煎，嘛有人咧卖润饼糕，嘛有肉圆、凉圆、水煎饺。肉圆特别是爱兼卖四神汤，另外嘛有人专卖肉包、挂包、杏仁茶、豆奶、油炸粿这类诶，这拢抑阁是点心档诶范围。咱台湾各地拢有足出名的点心，毋知空中好朋友捌食过对几种？特别有名声惊人的、夭寿好食的地方的名产，可比讲彰化的鸟鼠仔面，其实鸟鼠仔面内底无鸟鼠，是卖的人迄个头家开发的头家外号叫鸟鼠仔，伊生做散散人叫伊鸟鼠仔。后尾还阁一个阁较趣味的。叫做好味狗屎面，狗屎面当然无掺狗屎，是因为卖面的头家，伊的外号人叫伊狗屎的，台南有特别的观察帮，观察帮嘛，甲观察无关系，就是伊迄个形体，家人的鼎边烧，就是讲，甲迄个果浆对鼎边，安尼甲摔落去，互伊流落去，煎好熟，安尼叫做鼎边烧。台湾的这个点心真正侪啦，拢真趣味，真好食。若爱食点心呢，爱小可探听一下，认真做功课。台湾四界拢有点心，真好食。暖暖赞文溪，咱的故事探万地。为着要唤起大家对三合院的记忆甲重视，咱特别伫今年的6月份举办三合院的记忆征文活动。感谢来自台湾各地真侪好朋友共同响应，踊跃来投稿。今仔日咱要来分享的这篇文章是来自高雄市鼓山区的高家辉小姐所写的作品，由洪昭文朗读，邀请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欣赏。三合院的记忆。会记得我细汉的时，阮阿爸拢会带规家伙仔去屏东找阿公甲阿嬷。虽然阮无住伫屏东，毋过有当时阿爸会带我去三合院去佚佗。当去屏东的时阵，阿公拢会传好料的食物互大家食。阮孙仔辈拢真介意阿公传的好食物，因为屏东的好料通人知，有猪脚、大面、烟肠、面线糊等等的料理。即马想起来就要流嘴烂，有够香的。到呾我阁会怀念这的食物。有2件印象上深的代志。第一件，就是有一届就去旧厝三合院的时，看到阮祖先的相片，感觉真特别。有阿祖甲太祖的像，我为这的相片熟悉咱的祖先，搁旧厝。嘛，互我进前伫即个所在细汉的记忆。我有看到旧旧的灶骹，介先看到古早人煮食的方式，空番薯、烘饼迄款，敢若伫台语台的电视
知影的物件，呈现伫目睭前，感觉搁较接近咱祖先生活的记忆。我足欢喜有即种古早味的厝，亲像一北水道同款。另外一项代志，是我读大学的时，甲阿爸这边的亲戚做伙伫遮过年。阮大汉阿姑拌青草，互大家食。每一个人拢互阿姑饲甲饱咚咚，足赞的滋味，互人实在真少年。伫遮大家做伙食饭、仪牌啊。阁有摕点数、要数字。即马因为这八兄弟姊妹拢大汉啊，较无咧斗阵过年。我三合院的记忆一直停留伫遮。我真感谢祖先带领大家做伙少年这个有人情味的旧厝。你看咧，真冷爽，水牛食草顺残花，乌树牛仔来做伴，脚车顶徛咧看关山，美丽岛，美丽的咱台湾。你看咧，雨丝香，暗顿食白烟仙仙，无树山孤红的hen，金石脚，月娘村遐顶。